砰砰砰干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碰干。大家今仔较欢喜，今仔是中秋，所以咧，因为我想无我会当做啥物，所以我就来画一张中秋的图。在这里，我想要来甲大家讲一件我细汉非常可笑的代志，就是我细汉头一摆听到嫦娥的故事，我回去就一直甲阮爸爸妈妈讲嫦娥，嫦娥，所以到即摆咧，知影这个代志人到中秋就甲我讲，但碰到中秋的，你敢会记得嫦娥的故事？最好笑的，安尼今仔日我就是要来为蛋碰干 cosplay 嫦娥今仔这张图内面无任何的甲柑仔有关系嘛？我本来想要甲月娘画做柑仔，还是画做月饼，毋过我感觉伤费气，所以我就无画啊。我甲画做迄种卡通内面的鸟鼠咧食迄种起司款。我顶间阁有画一只我上爱的兔仔。拄好中秋嘛，会当食柚仔、食月饼，食 BBQ， 阁有兔仔甲嫦娥。我觉得中秋食这侪物件最好食。蛋碰干化身嫦娥，画好啊！这就是上尾画好的款。有问题请卡0800。各位爱订阅碰干碰碰蛋碰干，拜拜。